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Yuki， 欢迎收看创业世界。今天我约了一个新山 YouTuber， 他叫做小白羊。今天我要带他去吃鸡，因为我要回味我小时候常常吃的一个炸鸡。我很久没有吃那个炸鸡了，所以今天我要回味吃一下那个炸鸡，看一下有没有童年的味道。我们现在就去找小白羊吧 ，Let's go！ 我到小白羊的家了。Hello， 初次见面，初次见面。没有初次见面，初次见面。今天我要带你去叫鸡。啊？你叫过鸡吗？没叫过鸡。你叫过鸡？叫过鸭。没有没有啦，是刺激啦，刺激！ Okay, okay. 我带你去刺激。你吃过美国喜爱鸡吗？没有吃过。有吃过哦，就好。没有。KFC 算了 ，KFC 不是哦。不是不是，来来上车上车上车。终于到了我要来吃的喜爱鸡了。你真的没有吃过这个？没有吃过。真的没有吃过哈。第一次。这样子，等一下你吃了好不好吃，你要跟我讲哦。Okay, 相信你的眼光。相信我眼光，我们绕了很多间才。全部都关完了，了全部倒闭了，只剩这间。我们进去看一下。没有吃两个小时，我们就不要出来了。OK OK， 走走，我们进去。终于进来了，我们已经点好我们的喜爱鸡了。一整只，一整只的喜爱鸡，它叫童子鸡吗？啊，童子鸡啊，它是比较小只的一整只鸡。今天我请他吃，啊，你尽管吃，你要吃什么吃。小白羊鸡，我们是第一次见面吗？第一次见面。其实我有一个很好奇的事情，什么事情？为什么你会叫小白羊？哦，这个问题啊，大家就给你们讲一下，因为、啊、看我是不是很像很白这样哎，然后我的名字后面有一个羊字，所以就放小白羊哦，所以就这样哦。我就是一个昵称这样，昵称这样。他也是 YouTuber， 新山 YouTuber。嗯。如果大家订阅他的频道，可以去订阅他，可以放在资讯栏，或者是这边还是这边。我们点的那个童子鸡。等下第一，大致吧，大致下来，现在就来开始吃我们的童子鸡。来，你先，你先，你是客人，你先。你像我就不客气啊，对啊，对对对。这个什么？鸡翅膀。哇哦！我走走走。让我先吃啊。我真的很爽。所以它捞很脆。怀念起我童年时候的味道，哇，又不会很油哦。对，它是比较没有酱油哎，没有酱油的炸鸡啊。我们现在吃它的腿，哇，刚才是鸡翅膀，刚刚是鸡腿，哇，我扒到很美，我扒很丑，我扒到很美，鸡腿，我扒到很丑啊。鸡腿比较好吃哎，我觉得它鸡腿肉比较肉滑哦，比较滑，比较软，鸡腿肉很滑，比较好吃。比起那种，啊，一个部位的是鸡翅膀啊、鸡腿啊，像吃整只哦，会比较过瘾，吃的比较过瘾。嗯，好几天吃了过后啊，我一个月过都不敢来吃鸡了。哇，超大片肉，很爽哎，这样吃一整只鸡。而且这样一整只鸡呢，才30块吧？那吃一整只鸡的朋友们可以来到这间喜爱鸡，喜爱鸡。我觉得吃鸡就要大口大口的吃才爽，才过瘾。对。对，小白羊一只饱了，一只鸡两个人吃根本就很够，你知道吗？够很够，我觉得很够。还有这样多，还有这样多哎！现在 Yuki 大胃王出来了。现在已经吃完喜爱鸡了，很饱啊，饱。觉得你给他有什么评价吗？我觉得啊，如果你很喜欢吃鸡，然后你又想一次过吃到很过瘾的话，你就可以来吃这个，因为它真的很打籽，一个人吃一只肯定够。OK， 今天来回味这个我童年吃的喜爱鸡的影片就到这里，很感谢小白羊抽出时间来陪我吃这个喜爱鸡，真的很好吃。我家没有白来啊！一只鸡还30块吧？没得，我要来吃了就来这边吃。那你还有这样便宜的鸡？对哦，一只鸡才30块啊！对啊，要来了。今天影片到这里就结束，不影片忘记了按赞、订阅还有分享，还不要忘了订阅小白羊的频道。小白羊 Skill。对 ，OK， 我们下个影片再见喽。我们下影片再见。拜拜。拜拜。